蛮好玩的嘞。好，这是我家附近的那个小白鞋的咸酥鸡，他们家的咸酥鸡很好吃哦，就是它都是传统的咸酥鸡，然后又加上切成薄边的大蒜片，超级够味的。好，现在我要来示范上一次那个哭黑黑的妆要怎么样完成，就是这样，假装我都已经把妆卸好了，然后忘记黑眼线没有卸，于是呢，我就去洗脸，然后洗脸都会抹脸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？厉不厉害？就这么简单。招来。